你在我身边为奴为婢3年，你若是敢让我有半分不满，我让你全家给你陪葬。程主今日大婚，是时候行动方，云雨之礼了。谢姑娘，程主命你今晚在此跪守，我们要一直在一起，天长地久。3年之约已到，放我走。想离开这里。 第5天都，这一切可沉重，少一刻，提头来见。你伺候他的时候，应该很放得开才对吧？来，取我。银锦，我从今日起不再是你的奴婢，你我此生不复往来。你真的要逼死我吗？你到底是想救他还是想杀他呀？我想救他是真的。 这并不妨碍我把他给我的屈辱还给他。美人请求，莫敢不从。这是我的选择。我不需要你用这种方式救我。我求你跟我回去好不好？我终于要嫁给你了，可惜。 立 TV 立视线上影视。